啥？刮那个，刮不要开多少钱？把水都从哪溜的？把它切开吧，切开，不让挨管。没洗。把你放在里面。好了，你睡觉了，你出去两个有啥东西了？哎，你别。哎，不叫你花了你。那啥不能上这拍吗？他不能上这拍吗？没事。没啥大劲。哎，对了。啊，有，那真行。行，我也行。你来不行吗？